福岛山村夜凄凉，青年失迹因信藏，便槽深处现尸骨，何无阴谋待素偿？大家好，在下奇闻居士。1989年，日本福岛的一个宁静的村庄，发生了一起至今令人毛骨悚然的离奇死亡事件。一个26岁的优秀青年被发现赤身裸体，蜷缩在一口狭窄的厕所化粪池里。警方草草结案，称其为偷窥失足的意外，但疑点重重。一个热爱生活、受人尊敬的年轻人，怎么会去偷窥？他又是如何进入直径不足40厘米的化粪池？他失踪的2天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更诡异的是，他的一只鞋子竟然出现在几百米外的山坡上。这一切真的是意外吗？还是另有隐情？今天就带你一起深入探寻这起离奇的福岛便槽怪死事件，揭开隐藏在黑暗背后的真相。1989年2月28日，寒风凛冽，位于福岛县阿武威山脉中的都路村，一个距离郡山市约1小时车程的宁静山村，被突如其来的惊悚事件打破了平静。傍晚6时左右，村小学23岁的女教师回到紧邻学校的教员住宅，准备如厕。然而，当她不经意地瞥向汲取式厕所的便池底部时，却看到了一个让她毛骨悚然的景象：一只似乎卡在便池深处的鞋子。女教师惊恐万分，慌忙跑到屋外检查与厕所相连的汲取口，发现汲取口的盖子竟然开着，而更令她惊骇的是，汲取口深处赫然露出一只人脚。女教师以为是有人在恶作剧或是偷窥，于是立刻叫来了校长和其他同事，其中一位同事立即报了警。附近的派出所巡警率先赶到，随后村里的消防队员和三春署的警员也陆续到达现场。眼前的景象让经验丰富的警员们也倒吸一口凉气。厕所内的便池底部隐约可见类似人头的东西，上面还放着一只鞋子，而户外的汲取口深处也能清晰地看到一只脚。警员们大声呼喊，试图与被困者沟通，但回应他们的只有死一般的寂静。他们尝试将人从便槽中拉出，但直径仅36厘米的汲取口实在太过狭窄，根本无法将人拉出来。无奈之下，警方只得求助于土木公司，用重型机械挖掘便槽周围的土地，最终小心翼翼地破坏了厕所结构，才将便槽内的人拉了出来。被拉出来的赫然是一具早已僵硬的男尸，尽管当时正值寒冬，但尸体上半身却赤裸着，双膝弯曲，面部微微向左倾斜，怀里紧紧抱着疑似自己衣物的物品。尸体上沾满了污秽物，现场人员用水冲洗后，又在消防队的驻地再次清洗，随后进行了尸检。尸检结果显示，死者仅手肘和膝盖处有轻微擦伤，并无其他明显外伤或搏斗痕迹。死因被判定为冻死兼胸部循环障碍，推测死亡时间为2天前的26日左右。而女教师因为昭和天皇的国葬，从24日到27日都回老家休假，并不在宿舍。死者很快被确认身份，正是与女教师同属都路村青年会的菅野直之，年仅26岁，居住在距离事发的约10分钟车程的地方。菅野在邻镇的核电站保养公司担任营业主任，同时也是村里青年会的娱乐负责人，是村里的活跃分子。他性格开朗外向，深受村民喜爱，经常被邀请在婚礼上担任司仪，甚至在村长选举中被邀请做助选演讲。这样一个前途光明、受人尊敬的青年，怎么会以如此诡异的方式死在女教师的厕所里？警方给出的偷窥未遂导致意外死亡的结论，立刻引发了村民的强烈质疑。菅野的亲友和父亲更是无法接受这样的说法，他们认为菅野绝不可能做出偷窥这种事。更令人费解的是，菅野的另一只鞋子在距离现场较远的土坡上被发现，而他的车则停在教员住宅附近的农协停车场，车门未锁，钥匙也插在车上。24日失踪，
26日死亡。这期间菅野究竟去了哪里？又发生了什么？一切都笼罩在迷雾之中。为了寻求真相，菅野的亲友和父亲在3月底发起了签名运动，要求警方重新调查此案。1个月后，他们收集到了来自村内外4300名村民的签名。然而警方却拒绝了他们的请求，坚持意外死亡的结论。虽然警方的草率结案令人难以信服，但由于缺乏直接证据，菅野的死因始终无法盖棺定论。民间也流传着各种猜测，其中2种说法最为普遍。第一种说法与菅野参与的村长选举有关。据说那场选举竞争异常激烈，两方阵营为了拉票，甚至动用了大量现金。菅野对这种现象感到失望，并中途停止了对当选村长的支持。有人猜测，菅野可能因此得罪了某些涉及村庄利益的关键人物，最终招致杀身之祸。第二种说法与女教师有关。据悉，女教师曾受到骚扰电话的困扰，菅野和女教师的男友一起帮助她录下了骚扰电话，并协助她向警方报案。虽然警方最终没有采取行动，但菅野似乎已经查明了骚扰电话的主使。有人猜测，菅野的死可能与骚扰电话事件有关，或许是得罪了骚扰电话的幕后黑手而遭到报复。此外，还有传言称女教师与菅野之间存在某种暧昧关系，甚至有人猜测女教师的男友也牵涉其中，但这些都只是捕风捉影的传闻，缺乏实质证据。除了上述2种猜测，还有一条被刻意淡化的线索，直指更深层的黑暗。菅野任职于核电站保养公司，而就在菅野死亡的2个月前，福岛第2核电站3号机发生了重大事故，循环泵旋翼断裂，碎片掉进原子炉内，导致3号机停运1年010个月。负责该核电站运营的管理人员，同时也是菅野的同事，在事故发生后不久，于东京上野站跳轨自杀。巧合的是，菅野正是这起核事故的少数目击者之一。联系菅野离奇的死亡方式，警方草率的调查以及村民的集体沉默，一个细思极恐的假设浮出水面：菅野的死是否与核事故有关？他是否发现了什么不可告人的秘密，最终被灭口？或许菅野在24日失踪的2天里，曾试图将自己掌握的证据交给某些人，或是进行更深入的调查，结果触碰到了某些人的利益，最终遭到暗算。凶手精心策划了这起意外死亡事件，利用人们对偷窥的固有印象，将菅野塑造成一个变态，以此掩盖真相。而菅野蜷缩的姿势、赤裸的上身、散落在不同地点的鞋子，以及那叠得整整齐齐抱在怀里的衣服，或许并非偶然，而是凶手刻意留下的信息，无声地诉说着这起事件背后更深层的秘密。虽然真相可能永远被掩埋，但种种迹象表明，菅野的死绝非简单的意外。这起发生在平成元年的离奇事件，至今仍是笼罩在福岛上空的一团迷雾，等待着被拨开的那一天。